What?给了一点点心理压力。刚刚还其实也想说本身刘星他在 BLG 啊中路，先看中路这波吧，打了一波消耗，有机会单杀了，哇、哦、漂亮的一波杀，反蹲和入侵的。其实不仅仅是来了，先看上路这一波，运作顶起闪现要交了，交了还是会死，我觉得没太大必要交。对啊，那可能与此同时，找到一个机会，找到开小龙的机会。伊泽瑞尔大招伤害好高啊！还有一个救赎可以打伤害的，不着急，这是捡回来救赎，漂亮的 moon 还能睡到，有没有技能？伊泽瑞尔，我的这个粉丝和偶像的组合，W技能是打到了。我们看一下这刚刚的回放，上路、啊、对上路这一波，产生人头的大招给上，皇子已经绕后了，大招盖起来，闪现顶 A 护换嘛。还差一点点啊！我做了后期还有一手撞就带进能力，也是不错的。发育好，现在配合流星下来了，勾、哎、没有勾到？没勾到啊！顶起去打一个够可以的，有闪现，哎，差一下被动打出来，收掉一个人头，剩下的另外加里奥也可以配合做了，有视野，三包一，必须得针对一下。可是刀妹这个点先开大招，没办法操作，没操作空间，闪现拉开距离有机会，塞拉斯也偷了大招。谁来扛他？扛住了，直接击杀掉，肯定是要亏的。RNG 拿的资源实在是太多了。对，中路的防御塔也没有人防守。EQ 二连，想打起来，想反打，因为看到塞拉斯在后面，加里奥一个大招砸三个，但是后面伊泽瑞眼看不对，只能卖 Sora 了。Sora 这不好意思了。雷克赛拿到两个人头，能给到金角就更理想了。可是我觉得这波团战其实推完塔就可以跑。EQ 上去是给到了哔哩哔哩更多的机会，没考虑到就是他们哔哩哔哩在上路推完防御塔之后已经回城来支援了。我倒是不同意志成你说的，我真的不同意这个人头其实装备啊，就 ADD 这边哎，站起来刘星已经遭遇了小经济优势就不一样，加里奥先保护伊泽瑞尔， Able 可以不断去找机会输出，卡莎没有能够找到对方啊，大招挂一下没有下来了，刀妹的位置比较危险，感觉是要先被带走一波血量，想跟对方的金角互换，没有换得到。左一想睡没有睡到，给他点燃，睡啊！但是刚刚折返夜圈已经用过，同时 ADD 也进场，找机会限制对方，不给对方打输出。皇子过来，身上有大招，不敢打呀。BLG 的人数更多，掏了两个，有机会。BLG 这边是节奏来的，有一波兵线下上路的二塔，还有机会去磨一下血量。左一一个人，看到 ADD 已经包过来了，知道对方的位置，开大逼到侧翼。找机会了，加里奥的位置也是在正面直接嘲讽住，但是想要走不可能，王子交出了一个大招框住了三人，我们看武器大师和塞拉斯直接切后排了，加里奥大招想要保护一下自己，但是在正面王子已经倒下，加里奥也没办法逃过，小白也一直没有交传送啊，没有位置给到他，在大龙坑明明是有一个视野，是一直靠脚走过来的，正面战场 ADD 要被秒吗？是的，那是因为小白他的 TP 是没有好的，可是在正面左翼已经没有办法走了，那这个时候，这样大龙掉入了冰。这一下这波团战，安陆水晶 BLG 的节奏也太快了。大龙 buff 没有没关系，但是对于 BLG 这波团战很想打，这水晶也很想拿，但是这里有一点点小生物探塔要被卖了，卖了之后人头倒下，后续的追击皇子要不要想要强开找机会， Cake 还是想要稳一点， Able 一马当先想要留闪现，还想要去打输出伤害，皇子先套出去避出对方卡莎的一个闪现，但是看一下伊泽瑞尔还想要去重追猛打，旁边雷克赛被睡到肉无痕，还能挖地洞，闪现刚刚也交过了，
面当已经只进行一个围剿了。武器大师也没有回家，想继续推。武器大师其实这个时候可以选择推水晶啊，及时的再点了，因为这个流星已经没有办法救了。刚刚第一时间可以把这个水晶给推掉 ，TP 也亮了起来。这个 TP 不能取消的 ，ADD 想要强打，晕出找机会打输出，伊泽瑞尔被这个架疗给保护住，没有关系，可以打输出 ，Able 可以继续推。有没有嘲讽？嘲讽住了，要交闪现，非常稳健。武器大师还想要打，但是还差一点点，没办法。Able 中间这个二人头，雷克赛现在他合成了，还不清楚。但是小鲁想追啊，遥遥了，想要追拉回来了，没了没了。加速了精神，看队友能不能及时赶到啊！加里奥救一下，救到了，谁说没有了？龙啊，大龙还再次复活，又是 BLG 的囊中物。哇，大招挂一下，还好没有到，还是安全的唯一的机会。两路的水晶出来了，刀妹选择强打了，先找这个武器大师，武器大师血量先下半。伊泽瑞尔大招挂起来了。目不位移的加里奥先保护，但是中路水晶破掉了 ，ADD 可以继续推这个水晶。对于 RNG 来说，不能再守了，补了泉水之后马上要出来继续打消耗。BLG 也不慌不忙，继续想要等这个超级兵。流星也很细节啊，先带一帮小弟来。是的，现在来两路的兵线。皇子大招还在身上，刀妹大招还在身上的，这波只能孤注一掷了。两个超级兵，三个炮手可以开了。武器大师这个伤害也太高了，看正面卡莎不给，打门压塔就要没了，就等这波增强的兵线。皇子套大招，这个是骷髅还有大招在身上的卡莎开始打到对方的皇子已经倒下了。雷克萨有复活甲，不着急，继续打输出。卡莎已经收割了两个人头进场，伊泽瑞尔和自己的粉丝没办法防守这个基地啊。 RNG Apple 和木只能看着 BRG 把这个基地直接推掉。恭喜哔哩哔哩拿下第一场比赛的胜利。